这两天天气很热，外面也有很多人开始咳嗽。今天来煲一个润肺化痰止咳的汤。现在来看一下这道汤的做法。这些都是润肺的材料。沙参是一种清补凉，它有养阴润燥、润肺止咳的功效。玉竹化痰止咳、下火清热、润肺美肤的功效。莲子的功效也是化痰止咳、下火，还有润肺安神的功效。将上面的灰尘清洗干净，然后将它捞起来放入锅里面。大无花果也有润肺和清热的功效。将它切两边，将去皮切开两边，再将它拍扁。加的功效可以去腥，也可以安神。将两个材料也放入锅里。白萝卜清洗干净，将它的皮削去。它的功效也可以化痰止咳、下火、通便消食、润肺。它还可以淡斑。去了皮的白萝卜，将它头尾切去。再将它切块，切好后也将它放在锅里面。买了一个鸽子，将它放盆里，在上面撒上面粉，用面粉干洗，大约抓1分钟。面粉可以去掉鸽子皮肤上面的臭味。鸽子的嘴巴和口都要清洗干净，再将它肚子里面所有的东西都要挖出来，然后用水清洗多2遍。鸽子我是整一个用来煲，这样鸽子里面的肉非常的嫩滑。洗干净后将它的指甲剪去，嘴巴剪去，屁股剪上一点。所有处理好后清洗干净，将它放砧板上面，将它的翅膀放在背上，腿放在肚子里面。鸽子的脖子上面有很多肥油，将里面的肥油去掉，也可以将它所有的皮都不要。清理干净后，将它放在锅里面，然后倒入冷水。材料最好能够全都泡在水里面。将所有的材料都要移动一下，特别是鸽子，鸽子的皮很容易粘锅。然后盖上盖子。准备后可以开炉啦，开大火。水开的时候转小火，再用小火煮2个小时。2个小时很快就到啦。先去盖子来看一下。哇，非常清甜的这一道汤水。在里面放入调味料、盐。再将汤上面的油去掉，喝汤的时候没有油才好喝。尽量将所有的油都不要。化痰止咳、清热解毒、润肺下火的汤水就做好了。今天的汤水非常的清甜，夏天的时候最适合煲这种汤水来喝。特别这一段时间，很多人都咳嗽感冒了。这一道视频希望你喜欢。如果有时间的话，也来尝试一下去煲。现在用碗装起来。鸽子里面的肉我一般都会吃。整一个包里面的肉非常的嫩滑，这样看上去也非常好看。如果你不想吃肉的话，你可以将它切块，鸽子的皮也可以去掉。好了，今天这一节就到这里啦。
我们下一节再见，谢谢你的观看。一道清清甜甜的汤水，希望你喜欢。